冬季钓鱼用什么饵比较合适？大家好，我是飞虎，今天又出来钓鱼了。今天跟大家分享冬季用什么饵料比较合适。首先，一般的老钓友出来啊，带的饵料就不是单一的。有好多钓友说冬季啊，那虫饵效果不是好嘛，所以有好多钓友他就专门带了一个红虫啊，带了9米。但是真正出来垂钓的时候，他就知道啊，能钓是能钓到，但是效果不是太好。真正的老钓友出门必备的3种饵料就是蚯蚓，蚯蚓一定要备的。再一个就是红虫，再一个就是商品饵，这3种饵料搭配。我们首先说一下为什么要带这个蚯蚓呢？有好多钓友说，那红虫的效果不是比蚯蚓更好吗？为什么你带蚯蚓？首先第一点，这个红虫啊，没有蚯蚓在水中活动的幅度大啊，红虫呢比较小，基本上就是1公分多啊。但是这个蚯蚓呢，可有4公分或者5公分，在水里面的话，它这个动静更大一点，更容易引起鱼的注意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好多这个玩传统钓的老钓友他们会使用这个蚯蚓。在冬季啊，我们用红虫效果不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挂这个蚯蚓来做钓啊，有的时候有可能有意想不到的这个效果啊。第二个就是这个红虫，红虫个体小，颜色比较鲜艳，而且这个胃型比较大，尤其是它本来就是水中的生物，它是一种摇纹的幼虫，那么它呢对于这个鱼的吸引力更强啊。但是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没有什么诱鱼性。也就是说啊，它体内是一泡水啊，基本上在水里泡一会儿就成一层皮了。所以我们在垂钓的时候就会带上这个商品饵。大家经常看到我冬季做钓的时候还开着商品饵啊。一般情况下就是1钩饵料1钩红虫。如果鱼情好的话，就用这样的直接挂红虫做钓。如果鱼情不好的话，我就是把这个红虫啊挂在钩上，然后再拉这个饵料，就是红虫包在里面，饵料包在外面。这是传统钓法当中的包食钓法，就是红虫在里面，饵料在外面。饵料雾化以后，留这个红虫来主钓冬季的鲫鱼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能够帮助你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